咱们来看一个需要用到因式分解的例题，这个题一看就比较难算，因为你想啊，分母带根号，根号还套根号，对吧？直接计算是非常困难的，所以肯定会涉及到用因式分解来化简之后再运算。怎么去化简呢？首先我看到这里面有个分母，分母还是带了8加3倍根号7的。咱们刚才也说了，在约分的时候最经常用到因式分解。那首先我们想约分，得把这个分母的根号去掉吧，不然就很麻烦，对不对？所以怎么办呢？我们可以这么干啊，我们先让分子分母同乘以一个8减去3倍根号7。为什么这么干？你看，咱们在凑，让这个分母啊能变成那个平方差公式。平方差公式说了 a 加 b 乘以 a 减 b 等于 a 方减 b 方，对不对？想把根号去掉，把它变平方最好了，对不对？所以的话，我们要凑出这个公式来进行化简。化简之后呢，你会发现分母就变成64， 64是8的平方，再减去多少呢？减 b 方，3 3得9， 7 9 63，减去63，分子呢就变成了2 8 1 16，再减去6倍根号7。这时候分子分母就很容易算了嘛，就变成1分之16减去6倍根号7，就等于16减去6倍根号7。很明显，把一个分母带根号的变成了一个数字。咱们再跟前面结合，根号63等于什么呢？根号63可以等于2再乘以根号下7 9 63嘛。为什么变成7 9啊？因为9是可以开出来的嘛。这个事儿呢就会等于2再乘以3再乘以根号7。题目中是要把2乘以3乘以根号7加上16再减去6倍根号7的，然后这个数再开方，对不对？这很明显了，这两个就约掉了，所以答案就等于根号16等于4啊。